啊，不好意思，帅哥，你帮我拉一下呗。小姐，小姐，对，就是你，麻烦你帮这位小姐的拉链拉一下。到时候就麻烦你。帅哥，留步，咱俩加个微信吧。不好意思，没带手机。 谢谢。哎，先生，你还没结账呢。我兄弟不是结过了吗？他已经走了。臭小子！哎，先生，你不结账不能走啊。帅哥。 我又不是第一次来，你也认得我对吧？你觉得我像逃单的人吗？不像，但是你的朋友他已经逃单了。我帮他结吧。多少钱？一共是863。挺能喝。好了，好，谢谢，谢谢，万分感谢。 世上还是好人多，放心啊，钱呢我一定会还你。要不，咱们加个微信。原来你带手机了。不好意思，真没电了。把你手机给我呗。 麻烦解个锁，这是我的微信号，回去我就通过。哎，等一下，麻烦你再帮我叫辆车呗。 我的意思是，要是我真的忘了还你钱的话，你也知道我家住哪儿，你可以去我家堵我吗？